아? 老了，你又骗我！这明显你这么吃啊，这可是好东西，这又腥又没味的，猪都不吃，不吃是吧？待会做好了，你可别抢着吃，我信你。给西瓜皮用盐洗一下。倒上白糖，腌98分钟。你们吃过的西瓜皮啊，千万别扔了，跟姥姥这样学着做呀，能变废为宝。嗯，腌好了，一会儿关了把糖炒凉，炒成这样就好了。喜欢的给姥姥点个小爱心哦。姥姥，你的西瓜软糖太好吃了，都给我吧。这就是你扔了西瓜皮做的，你不是说你不吃吗？西瓜皮不重要，姥姥做的都好吃。臭小子，就是你会说话。